今天呢来到了台南一家叫做 MOLAB。生日，杰哥就被邀请来了，所以我们来试试一下台南的天花板，听说非常的好吃。上次有一个客人送我一支40年的，在酒厂馆。40年的什么酒？一个官场的威士忌，蛮好喝，但是老酒的味道，但是我还是开来喝。它上方的是藜麦，我们做有点像是爆米花那样，嘣嘣嘣口感。一些外面其实是有些鹿肉是生的，对不对？对，它就是糖跟盐，糖跟盐一起。真的可以吃这样子？你有对？对，一点都没有。是，没有，章鱼是，没有，我帮你烧酱味的章鱼，酱和蛋。左边这一道是南瓜200斤，右边这个冰淇淋是零下40度，您跟我的一个组合，200度跟零下40度。菜帮我左边右边冷的热的一定要混搭在一起吃，你要只吃左边的热的，吃完再吃右边的冷的。龙虾，上面滴的油是青花椒的油，它本身不是花椒就够了，有点像鸡汤，对不对？但是比较淡，尾韵比较快就收了，比较快。这个汤就是会，应该对女生来说比较好。个工具因为有这些钢线在上面，用面皮压到比较厚薄度之后，撒杜兰小麦。铺在上面，用擀面棍来回压力，用钢弦去把面条压成这样子等距的面条。如果我们在 Abruzzo 做的话，要把它做成从切面看是正方形，但是今天面条从切面看是偏长方形，比较薄一点点。做成正方形的原因是因为 Abruzzo 最有名的肉品是羔羊 Agnello， 会用羔羊去熬成肉酱，这个很浓郁的肉味。你如果用新鲜的面条来搭的话，必须同样有存在感。要有嚼劲，所以做成正方形的样子，在嘴巴吃进去，面条的那一个劲道很够。你吃完要让朋友帮你拍照，拍照。红火的，跟你刚刚的汤的概念，汤我们是用黑胡椒，对，都跟汤一样，带的黑胡椒对吧？对。极黑和牛就是一位极黑安格斯和牛，日本和牛，所以两个牛种下去育种出来的肉味跟油香都够。当然美牛嘛，有肉香来说比较强烈一点点，就老饕蛮能表现这一个牛的品种的特性。手上带两斤，感觉你等一下，再认识一下，好吗？手上带两，我也想认识一下。带只2000万的表，我超级会控制。老涛，谁在台上？只有长沙的老涛。先吃，我是真的没有差的，对，没错，蛮干净的。蛮想慢慢吃那个肉的地方的话，其实甜味，所以我们另外兑了两样东西，把那种根茎类的。味道冲淡掉，有些是苹果酒的塞人，利用它的酸跟气泡，让它吃起来没有那么南瓜的感觉。最汉在唱歌啊！从这边吗？还是从这边？另外一个。妈妈不亲吗？妈妈确定不亲吗？妈妈跟爸爸互亲一下吧，8月跟9月就差1个月。他说知道 OK 你今天端入这个局。
也是蛮开心的啦，好不好？棒棒。等一下，我们台南哦，还有到值得探索的地方。探索一下，探索一下，探索一下，探索一下。很好吃，我配合的，真的，就是 M， 就是 M。就是 M， 没有这种 M 是那种爱上的，就是我愿意为了你怎么样，就是我愿意为了你怎么样。这个就从泡芙开始吃，然后逆时钟这样子，然后搭配着 espresso， 就不要再吃完了这么饱足的这个 fine dining 之后，就不要再加奶了，就直接 espresso 直球对决。从这边好了，好不好？小心，小心，小心，乐乐借过一下。